我们上一五经介绍这5样东西，这4个4个都是黄色的刷头，尼龙刷，尼龙刷，它的刷毛，尼龙刷，好，那有大的、中的、小的3个刷头，还有一个椭圆形的，一个椭圆形的。那这个夹柄都是6角快拆柄，可以用3爪夹头也可以用。那这个夹柄的方式就是3爪夹头电钻与1/4 6.3mm 6角快拆头的冲击式起子机也可以用。那这边还有附一个工具箱，这一个工具箱也是黄色的一个盖子，看起来就整体性蛮有质感的，可以拿起来。那这个刷子可以放进去，装起来。那除了可以放上这些东西，盖了之后，上面有一个一个的，还可以放一些小零件，整体的收纳，大概是这样子，也可以停，也可以停。打开，大概是这样子，谢谢。